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女王。好，今天呢大盘呢是跌了35点，但是大家记得吗？昨天老师说我把千富精密换股了，换到哪一档？爱普第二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档，哇，今天超强的，最高有涨到5%多。哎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你记得吗？昨天老师说哈，这个我九月哈要带大家操作的是女王精选标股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哇，你看昨天我说这档个股哦，昨天是收在这个237哈，239、237附近。好，那我也说哈，这个这档个股呢，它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到、投信他从7月份就开始布局了，沿路一直买，对。再来呢，外资有没有？外资持股26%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你有没有印象？老师说这档个股他做了一个 N 字形的突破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你看哦，来，他做了一个 N 字形的突破，对不对？你看 N 字形的突破，哇！好，你看哦，它 KD 值它是做一个交叉向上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它9点多的走势。你看它才涨2%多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，来涨4%多。这今天早上哦，再来，哇，也是持续的上涨。刚刚我看哦，最高涨了5%多，哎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它这个基本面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其实呢，它这个它是做这个类比 IC 的哈。好，你看，在这个第二季哈，就是面板啦、PC 啦、电视有没有？主要的应用逐步回温，大家知道今天最强的是驱动面板 IC 哈。好，因为呢这个需求已经回温了，所以呢像这个他们的上游哈，电源管理 IC 都是这一些面板啦、PC 电视的上游，它这个第三季呢营收会成长。好，再来呢，我昨天有说哈，来这个 Intel 的新平台有没有？要上市，所以呢，像这个电源管理 IC， 它也是受惠的厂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你看，你看这个你看它，我说它最厉害的是，你看它每股盈余哦，你看它第一季赚2.97，你看哦，它第二季赚4.9，哇，成长很多哎。你看它第二季的季成长是64%，有没有？好，再来我们用月成长来看，好，你看哦，它7月份的营收它是月增跟年增的营收双增股。好，那重点就是说一档个股要涨，不能没有筹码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这个这个月呢，我带大家就是操作这个就是那个低价股、飙涨股，都是从筹码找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档个股有异曲同工之妙。你看一下，我说好，这档个股我找出来是因为你看哦，它在导播这边帮我放大哈。你看它在这边做震荡的时候有没有？它震荡的时候，来你看哦，散户是嘎嘎被戏哈，散户都把它卖掉吗？那你卖掉的筹码到那谁哪里去了？来，主力大户都把它买起来了，有没有？再来，你看哦，投信怎样？投信买，主力买，外资买。假设这档个股没有看好，为什么大家都要买？对，所以我说哈，股票市场只有10%的人赚钱，那我们要站在10%，不要站在90%嘛。通常呢，一般都这样。通常哦，像这个。一般的散户哈，即便到现在，他都觉得说他还是不敢进场。但是呢，老师从这个来，我从哪里？我从指数哈，在这个回测8月中回测半年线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说这边是一个买点，不是卖点。所以呢，我从8月中一路上带我们的家族朋友哇做。这个精选标股一路就这样上来，报酬率也是惊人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像这种个股哈一样哦，它不断的创高，它这样就是每天默默的涨，默默的涨嘛，不断的创高，但散户会惊啊，散户不敢买啊，散户一直卖，那卖掉的筹码都跑到大户手上了。好，再来，来我们用这个，如果我们用月线来看哈，你看哦。它一直涨，一路一直涨，对不对？它一路涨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大户筹码持续增加。最可怕的是，你看哦，1000张以上的大户
剩下四个人，哇，那时候筹码相当的集中，哎，他要再涨回去之前的高点都是很轻松，叫轻轻桑桑哈。所以说呢，昨天呢，我跟大家说哈，我说你看他现在在200，昨天是230几，对不对？那我说他之前的高点300块，所以说呢，这中间那个大户1000张以上只剩四个人，所以要拉到前高，哎，很轻松。所以呢，以现在到之前，哇，还有70-80块的空间，所以我觉得昨天是一个非常好的买点。所以昨天呢，老师就是带我们的家族朋友，我们把千富，对不对，换到这档，哇，你看这档我算过了哦，现赚10块以上哦，是不是很好赚啊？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档个股还会涨。好，如果说你还要赶快跟上，那没关系，你可以广告的时候打电话进来。好，再来。来，千富精密，来，我昨天有讲，我们看一下千富精密这档个股有没有。我昨天说我不包类股，我不包类股，我昨天把它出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因为昨天我就觉得观众朋友可能会有疑虑，他会说，老师啊，你不是说有军工展，是怎么军工展之前你看这么好你又给卖掉？对，因为我想把资金做最有效率的运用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哦，我觉得买点很重要哈。当时我在买这个千富精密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说，来，你看一下飞机零组件，你看它这个类股，它是头肩底打底完成，对不对？类股哦，头肩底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它类股的 MACD， 对不对？也是翻红嘛，代表说这个类股要涨了。好，再来，我也跟大家说，我说你看哦。汉翔的董事长他说，欸，今年营收没有天花板，所以对整个这个军工股来说是一个利多。好，那再来，我也跟大家说啊，我们的国防预算要提高啊，哈，但是呢，就说一个个股呢，如果说对未来产业前景很好，但是你资金总不能一直放在那吧，我们要做最有效率的运用。好，你看我昨天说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我昨天说我这个一开盘，对不对？我把它卖掉了，对不对？154附近我卖掉了，对。好，那我昨天也讲哈，我转到什么低位阶的电子股，昨天就转到我刚说的爱普第二嘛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那我的千富精密我是买在什么时候来？我是买在132.5，对不对？8月24号买的时候涨停板，买的时候涨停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来，我们老师带大家操作的女王精选标股就是这样。我看准类股，再看准个股，当下哈盘中第一时间来133.5买进，然后第一天就涨停板。好，第二天呢？哇，第二天在这边震荡，对不对？那我没有卖出啊，我持股持续看好啊。好，第三天。又涨停板，好，我觉得这支千富精密它还是这个就是说筹码相当稳定的。那你会说，老师，那第三天涨停，那第四天是不是涨停板？没有哦，真的超离谱，第四天又开跌停，你知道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真的是太夸张，它第四天哦开跌停哦，你看136.5。那如果说你第一次看节目，你会说，老师，阿里贝亚诺阿里几不会了跌停，你是不是隔天说啊，这个不是我的？没有，我第一时间在这边说，我的 AI 无敌系统跌停的时候跟我说非买不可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我们就买在136.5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你看它尾盘是收什么？来，它尾盘收高哦，142。好，那这个呢？果不其然，我们就在昨天哈154附近把它做一个获利的动作，我换到爱普第二。结果呢？哇，今天那档真的是超强的，涨了快10块钱，最高涨5%。来，我们算一下，一来一回，你看哦，我154，我昨天卖掉，你看今天有没有跌了2%多，对不对？那你会说啊，老师你买那支，现在还不能讲，因为呢，才跟我们的成本差10块而已。为了保护我们会员的权益，先让我保密一下。好，那所以我说哈。如果说你现在也是一样，手上有那种不动的，或者说是他明明很看好产业前景很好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就是现在行情来了哈，因为现在你可以知道涨的都是低位接补涨，那资金放在没有效的地方，我觉得有一点浪费哈，倒不如对吧，把没有动的换到低位接补涨。
他这样子哦，你看我今天一来一回，我真的差了十几块，这就是真实的操作，而且趁现在，哦，趁现在大盘哈，就是说还在位阶不高，对不对？资金还在快速轮动，我觉得要抢钱，要赚钱哦，要财富翻倍，就是趁现在。好，那最后我们来广告前先来讲解一下大盘。你说老师，那你对大盘的看法？因为现在跌35点嘛，对不对？有时候常常这个我会员都跟我说，老师，我们手上的股票跟大盘比起来都相对的强势，有时候根本不知道大盘在跌，我们都很专注我们手上的标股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来，今天呢最强的是驱动面板 IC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小小的透露一下，我今天有把我们手上的散热呢换部分到这个驱动面板 IC 了哈。好，那不知道你有没有印象，前几天老师说定营第二就是面板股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驱动面板 IC 上涨，有的更强，涨停板，那整个面板股也就带动了。好，再来，你看今天的资金又跑到驱动面板 IC， 所以我说资金轮动很快哦，都低位接补涨，一直在动。再来呢，这个记忆 IC 我们的爱普还是持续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一下这边有一个 IC 设计 ，IC 设计是这个月老师的操盘重点。再来类比 IC， 好，那类比 IC 等一下我会介绍我们手上的这个伟全电，那要怎么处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我们看一下，你看今天这个强势股低位接补涨，都是低位接补涨。好，再来大盘呢，刚刚我上来的时候，哇，跌了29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目前是跌29点。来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我要跟大家讲的是这个，来，我说 FED9月升息的几率降低，好，其实呢，今天蛮多这个美国的这个投行也说哈 ，Fed 九月不升息的几率，听好哦，不升息的几率大概90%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哦，如果哈有两次的经验 ，Fed 停止升息后，对不对？2006年的6月跟2018年的12月两次平均上涨的幅度来到28.6%。好，这个是如果说其实经过很多次的统计，如果美国不升息，其实呢 S&P 500跟那个科技股是都会涨的哦。好，再来。其实小常识，如果说美国科技股涨 ，S&P 涨，台股没理由会跌，我们也会涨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最重要的是景气落底的讯号，如果第四季渴望脱离蓝灯，哇，那又会大涨啊！你看之前我说哈，2008年 对景气脱离蓝灯，指数涨4000点呢，哇，亲爱投资朋友，不把握这未来的4000点吗？好，再来，我说这一波哈。会像是2021年的10月，有没有？2021年的10月，它指数从16162反转向上到17709，哇！讲这么多，你会说老师啊，今嘛被刚够诶呼诶呼，很来得及。好，因为哈这个最近呢，我们的 AI 这个无敌系统选出来的女王精选标股。哇，真的是一档接一档，就像我会员讲的，老师，睡起来个探钱啊！他们只要我不夸张，只要一开盘哦，看到这个美股哦涨，哇，心情就非常的愉快。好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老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你说老师啊，你刚刚说驱动面板 IC 今天很强，对不对？你手上也有涨停板，怎么又有涨停板了？对，然后呢，再来。如果说驱动面板 IC 涨，你前几天跟我们说定营第二非买不可，今天又强势上涨，到底是哪一档？那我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跟大家做分享咯。陈鲁谷美女老师，广运12%，智源20%，神准18%，爱普25%，创意23%，立志15%，四星 KY 18%，建准14%，统正31%，兆赫20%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
陈龙谷美女老师提前布局九月财富巅峰计划，务必跟上脚步。九月财富巅峰计划，务必跟上脚步。刷刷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龙谷美女老师，广运12%，智源20%，神准18%，爱普25%，创意23%，励志15%，四星 KY 18%，建准14%，统正31%，兆赫20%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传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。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欢迎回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类比 IC。其实类比 IC 今天这个趋势也是蛮强的哦。好，我们来比较一下，你看9月5号对不对？咖啡色的是类比 IC 的指标，你看它跟大盘比，它已经做一个喷出的动作咯。好，那你来看一下，这个是9月5号，导播帮我看放大，这9月5号对不对？好，你看这是8月31号，我8月31号就在这边介绍，因为当时跟大家讲这个伟权电嘛，你看8月31号这个类比 IC 的指数才在这边 20%， 跟大盘比涨比强 20%， 现在已经 37% 嘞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会觉得说，老师，那今天的伟权电那目前是跌啊，对不对？那还是持续的看好吗？对，因为它是整个类股在拉。你看哦，这个是今天的这个类比 IC， 你看茂达也涨，对不对？你看整个都涨哈，所以说呢，目前呢，伟权电哈。正常哈，为什么？你看它虽然收一个上影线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如果这档个股很弱，它会做一个回撤，但是并没有，它还是守在这个昨天这根红棒上面哦。但是呢，我讲过买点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说我是昨天买，我可能会好紧张哦，因为离我的成本很近，对不对？但是来，我们买在哪里？看一下。8月30号，我是买在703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703当天买，对，来涨停板哈。我说这个是小创意。好，那昨天呢，我发什么讯息给我的家族朋友？我说呢，来贺伟全店哈，705附近啊，703、705买，现在78.6，我们获利续报。好，那这档个股呢，其实。不要因为今天齁这边平盘下震荡就做一个紧张。来，我们用月线来看。你看哦，它曾经齁也从 33.45 一路上涨到 115, 它也有标股的特性，而且它也站上了两年线咯。好，那最重要的是筹码，它筹码没有变坏。齁，你看一下齁，这个昨天齁主力买了3000多张，昨天外资卖主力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一样哦，散户也加个被细散。散户也都在卖了，差不多，对不对？那筹码又回到大户手上，哈，主力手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还是持续的看好了哈。那你会说，老师啊，你哪时候要出？那就是等 AI 无敌系统，它盘中会及时跟老师说，然后我就会带我的家族朋友们做了一个卖出的动作。但是呢，我九月份我就是要资金做有效的运用。如果说它动得太慢，我立刻把它换股，哈，我不包类股，哈，就像这个千富精密，你看。虽然哈军工展，但是我就不想要，因为我觉得它好像就是没有动能了哈。有时候就是这样，我卖的位置我不能说最好，但是呢，有时候一档个股它会涨，我们要续报。但我发现有别档比它更好，我就立刻做一个换股的动作。一来一回，哦，够差十几块啊呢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爱普。你说啊，老师这个爱普呢？好，今天爱普很强哦，它最高来到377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虽然呢现在有一点回撤，但长线哈，长线。没有看坏，因为爱普这档个股我非常的熟，我来不及我们1:30再来做解答，就是这档个股相当的熟，那目前筹码都没有变坏，我还是持续的看好它，那更详细就
一点半再来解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我知道大家哈最想要知道的是说，哎，老师，你拄啊一直讲迄支面板个 Kili 呀是多一支？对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档个股哈真的是就说定影第二，对，好，你看哦，它第二季的纯益股票。你要买安心哈，那个财报要稍微看一下。对，你看第二季的存益，对，大增，季增1284%，真的是很多哎，年增6%，对。然后它的每股盈余是赚1.59，它创了近10年的单季新高哦，这个业绩没问题，而且是成长股。再来，你看哦，它是做光学膜的，光学膜可以用在哪里？车用仪表，对。再来呢，显示面板上，然后重点也是电动车，电动车的电池。那我也跟大家说，他这家公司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他曾经是做手机啦，做这个电视的这个光学膜面板，对不对？后来他觉得说啊，这毛利太低了，好，他把它降到10%以下，所以说呢，他把它改为就是高毛利的，比如跟车用相关，所以才能够创造出季增1000多%的这个利润，哈，季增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也讲哈，来看这边，你看哦，它未来主要的动能，它回收，我跟你讲，你光是回收材料这个就厉害了哦。你说那个电动车需要用大量的电池，如果没有回收材料也很麻烦，哈，现在都要做这个 ESG， 所以你看它做回收材料这个就很厉害了。再来车载的这个光学膜，哈，好，那讲这么多，最重要的是。你看，当时我讲的时候是在这附近嘛，哈，我说这档个股，我们的 AI 无敌系统说一定要买进喽，外资也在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，你看它这个是它日线图，哈，你看我们是在这边做一个介入，它今天又创高了，好，在这边高档，在这边震荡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高档震荡呢，通常都这样，哈，看不懂的、没信心的、不敢买的。都不敢介入，对不对？通常股票都这样，在很低的时候你都不敢买，但通常往往都是冲到最高的时候，就像电影吼，我47跟你说要买，你说啊真笑哎，那当就是没动。我48又说要买，你也说怎么可能？我49再说要买，你说根本没表现，在平盘上你还说要买，来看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这样。我当时在这边都跟你说要买要买，你都说不要，因为都没动，黑 K 黑 K， 对不对？要回测五日线，对不对？好，结果呢？第五天涨停板，对，第六天涨停板，来第七天开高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这边出了哈，所以说哈，像这档个股一样，我现在跟你说要买要买要买，你会说。感觉不出来，但是呢，真的不要等到跳空上去涨停板再涨停，你再要买，那就只能等下一档喽。真的是机会不等人，真的是没有常常有这种跳空跳空的股票，有时候哈有，我们就要好好的把握，好不好？好，再跟大家讲筹码，来这档个股一样哦，它在这边震荡，你看散户惊到要死都卖掉了，大户持股61%，只有4个人哎，哇！真的是集中到不行。那这档个股呢？其实呢，还有多少空间？这样不是2块，是20块。好，你看一下，它有机会挑战2014年哦，这个大量有没有？2014年，所以呢，还有20块的空间。来，现在市场上呢，来就是有分3种投资人，一个是跟女王一样有创意的人，哇，创意最近都啊嘞，大盘跌它就平盘，大盘涨它就跟着涨，这个是标准哈，未来的真的潜力股要发财也就要看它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，一直想或羡慕有创意的人，那第三种人也是大家想要成为的这一种人哈，替自己制造出一些小创意的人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昨天我帮大家制造的小创意，今天呢，哇，早上最高涨5%多了。如果你想要成为其中的一种人，广告的时候打电话进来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苏立芬老师声明书：市场上有诈骗集团盗用苏立芬老师照片及简介，成立 LINE 群组，推荐非本人操作之股票及收取不当之费用。
苏立芬老师在此慎重声明，本人除晨通投顾联络电话之外，个人绝无经营任何粉丝团，请投资人切勿受骗上当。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